OK， 聽安聲起步。我做一架。阿志。我叫換電啊！佢啱啱打完拎啊！先。拎啊！哦。如果唔係拎啊，真係。OK。講聽先啊，聽唔到啊！隨時。好 ，OK， 聽安聲起步。好啦。綠色。OK， 出得翻嚟冇事。擺翻晒啲板咯，唔該晒。之後會係新手賽啊，新手賽。新手賽嘅朋友要準備啦，新手賽的朋友要準備了。後邊，唔該。新手賽有 Anthony 啦、Wing 啦。跟住藤南啦 ，Taurus、Yan Chen 阿基、偉仔、劉志輝，還有劉淼，新手賽馬上要開始了。後邊有車啊！大寶強後邊有部綠色。小心啊！唔好再跑啦，甩咗嚿電啊！飛電啊喂！唔好再摩擦啦！3分鐘。假期帶頭，而且 JK out， 3人 Hotman。4下字，中直路中，清咗冇事。OK， 喂，你又唔好玩啦，得好啊！又得好啊你！新手賽嘅朋友啊，請你準備好你架車，然後一陣間就即刻影相再上去啊！有9位朋友嘅 Anthony 啦、Wing 啦、藤南啦、Horace 啦、Yan Chen 阿基、偉仔、劉志輝，還有劉淼啊！新手賽的時候，我們先拍照，然後再上去比賽。我哋有9位朋友啊，9位朋友會參加這個新手賽，9位的朋友啊。仲有1分20。仲有1分鐘，名次冇變啊，一樣都係 JKR 啊、嘉琪啊、Topman 啊咁樣樣。4車節5車漢記，中間位置闖花Yamaha闖花紀念版40週年好似係定唔知60我唔記得咗。
提多一次啊！新手賽嘅9位朋友準備啦，新手賽的9位朋友請準備。喂，來。我話衝尾圈啦。OK， 全部完成，全部完成。好，請新手賽嘅朋友攞埋你嘅車喺下面影一張相啊！我哋。